阿公阿嬷有好听无？有好听无？有哦，来，路边一棵榕树下是我怀念的地方。喂，小圆，小圆，你现在你唱的首什么歌啊？榕树下，很有名的于天的歌哎。榕树下我知道，于天很有名，我也知道。可是据我所知，今天好像不是唱榕树下呢。哦，今天唱什么？那你觉得是要唱什么歌呢？我觉得今天应该唱什么？大家在期待什么很好的节目，对吧？那就是应该是等一下。等一下。对啊。是吗？一个啊，不是吗？哎呦，你记唔丢去啊啦！我头壳这大人，哪有可能记唔丢？明明就是等一下。来来来来来，你看一下天花板，这边有没有很多？天花板只有电灯啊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大街呢，也常常会有一个灯，是什么灯啊？路灯啊，路灯啊。对呀、啊，那照亮我们是不是很光明？那是啊，没错。对呀、啊，所以在街头里面走的，你觉得会是什么灯呢？哦，想想我知道了，太聪明了，一定是街灯下。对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所以哈、哦，我告诉你，当我们手牵手呢。一起来去逛街一下，在灯光之下多么的温馨温暖呢！你是说我跟你吗？我可不可以换？啊、我可不可以换其中任何一个？哎呦，不行、啊、不行、啊！我们是好朋友，我们赶快来去听这首歌，免得耽误别人。我们来去偷听一下。OK， 可以，可以，欢迎我们街灯下。欢迎我们的快乐伙伴街灯下，谢谢。一片荒漠